你是他什么人？他是我儿子。哦，是女婿，顶儿子用。对，爸，那就麻烦您先到外头坐一会儿，好吧？大夫，你让我听听，到底爸，不是，让爸爸。大夫，您让我听听，我承受得住。大夫，让我说的，让您爸。大夫，您爸，您能别自个儿吓唬自个儿行吗？ 秦大夫呗，每次他约了秦大夫啊，都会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。包老板，你找我什么事儿啊？你又喝酒了？我去喝了八斤。八斤，能不能少喝点儿？我今天不是夜班吗？没事。 让他喝一点。我问你，那个刘佳佳那天我带她来，佳佳来找过我了。你说，是不是离婚的女人，都愿意在自己前夫面前证明自己比离婚前过得更好？你说太对了，我发现你对女人挺有研究啊。 其实啊，咱们老板跟秦大夫感情一直都挺好的。要不是因为他们的孩子因为车祸去世了，他们根本离不了婚。他挂着你干嘛呀，老秦？咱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我跟你说，老秦，咱们俩已经离婚了，我对你来说已经是过去式了，你知道吗？ 你不能再在佳佳面前说你忘不了我，你把我的东西全部打包寄给我。佳佳，她别说换张床，她就是把家具全部都给换了，她就是把家都给卖了，换个新的家，都属于正常。我什么时候说我要跟她结婚了呀？你不是已经跟她？我跟她睡了是吗？谁告诉你我跟她睡，我就要跟她结婚了？老秦，你不是这样的人。我以前不是，我现在不代表我不是。你。 方老板，咱俩离婚多长时间了？我他妈是个男人，我也得有需求，对不对？我得有需求啊！不是，刘佳佳啊，不是第一个，也绝不是最后一个。那个家以前是你的，你说了算。现在这个家是我的，就得我说了算。走了，老秦，你干嘛去？我回去，我回去就跟他分手去。你喝多了，你。 我求求你，把我给忘了吧！我想求你了，好吗？干什么呢你？你干什么呢？你忘得了我吗？你忘得了我吗？我问你话呢，忘得了我吗你？ 忘不了。谁呀你？二位，别看你们比我年长吧，哎，别碰我，哎呀，哎，别。
在感情这方面，你们还真不如我。你们要是彼此不爱了，就赶紧离婚；如果还爱着，该复婚复婚，就这么简单。不是你，你谁呀？你懂个屁！你，我什么都不懂，我只知道，如果现在有一姑娘死心塌地的跟着你，你就好好对人家。如果你心里边还牵挂着我们老板。 你就留一个角落给他。别动我！别动我！我没有。给我来杯酒。黑啤，我不要黑啤，我要最贵的酒。黑啤，来一最贵的黑啤。好嘞。你是过来干什么的呀？ 来，坐，哥，他是我的小鲜肉。黑皮，快上酒，快点！别动我！再说一遍，别动我！好，哥，请坐。 看的这不是吃的，点开在这边啊。走走走，来老爷子来这边瞧。对对对，这个带子呀，给我来两只。好的。那个生蚝来四个，扇贝呢，大的粥。要是最大的，最大的啊。哎，龙虾你都怎么做法的啊？一般是刺身，你要是清蒸或者蒜蓉也可以。那么，不过了，最后的晚餐变成最后的海鲜。 那意思，算了，服务员，就这歇吧，你赶紧坐去吧。好的，分量给足了，都清蒸。好的，好的。对对对，给足点啊。好的。走吧，都回去边坐去吧。齐了吧？哎呀，爸，快吃吧。哎，这个，冯乐，哎，你这还是第一次请我吃饭。 之前，其实我一直想请您来着，您不您来不来呀？您这么着，您要是喜欢吃这口，回头啊，我天天请您都没问题。天天请我？对啊，恐怕往后没有天天了。那就顿顿请也没问题啊。真是得意这口。我还不是从海边长大的。是。 我活了这么大岁数了，我还从来没见过海呢。那除了后海啊，过去吧，兜里头没钱，就那点工资，哪能想着去旅游啊？所以啊，省吃俭用，就亏着自己了。最后省下那些钱呢，都送到医院去了。这就是不能省。
你尝这个，吃，喝，玩。